前两天，100多只从西伯利亚远道而来的红嘴鸥先头部队抵达四川雅安汉源县越冬，比去年呀早到了半个月。红嘴鸥呢，俗称水鸽子，一般在环境清幽、水质良好的地方活动。去年11月，来自西伯利亚的红嘴鸥首次到这儿来越冬。